哎，来，思嘉，换你了。哦，你今天真的超敬业。对呀，我今天真的全身都是彩虹。看老师呢，因为我真的就是很喜欢，就是配一套套，因为我觉得有家人的感觉很好，就不 lonely 啊这样。然后就是连鞋子，你看他鞋子有多夸张。那你是先有口罩去找到衣服，还是没有没有？他们都会互相出现吸引。他们如果你看，像如果我今天穿这种高彩度春天的衣服，戴个黑的口罩，不觉得整个人就不对了吗？少一份。对，然后或者是你戴个颜色跟它搭不上去，你就觉得今天出门好像包包配的不对的感觉，因为口罩已经变成是你人生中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出门的必需品，不只是安全而已，它是一个人自信心的来源。真的，现在都戴口罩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如果当你有配到一套的时候，你就觉得今天这条路上有谁比我漂亮？出社区的大门都特别的骄傲，你知道吗？那种感觉。而且我跟你讲，男生真的会很想要看到，因为以往都露出脸嘛。如果女生戴口罩，我会一直看她，我想知道她到底长什么样子哦，好正哦。对的，是哈。所以说，其实一个特殊跟衣服有搭配的口罩，其实我会觉得别人会觉得你好用心哦，你怎么弄得出这些东西来这样？然后，所以我就是一路就跌进这个坑，就是喜欢不是口罩，是新鲜的眼光。对对对，有啦，因为我喜欢买人家眼睛那个 respect。这个你也有哦，这种东西有蛮真的。你连链子都有搭哎，一定要，因为我觉得其实就是像我们常常出去或什么工作，很多人会随手就塞口罩，很多人会摊在桌上，然后所以的话就想说，我常常有时候也会找不到，然后我就把它挂在身上，然后好处就是你随时要戴的时候马上就可以拿起来。嗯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口罩链很重要，然后我还帮他们配了不同的颜色，这是那个康哥的太太的弟弟姐，然后他们都会手工做很多，就这种你可以选你自己喜欢的配色，不管你喜欢什么样子的都可以。然后像这条就是白色就最好配嘛，可以配各种的颜色。然后所以我就开始就会这样戴。之外呢，我收集了好多种不同颜色的，超多的彩虹系列，全部都彩虹，我跟你讲哦，不同彩虹系列，不同的彩虹有不同的 feel。比如说像这个，它的链子这边是紫色的，嗯，就所以你今天穿比较紫色系的时候，露出就可以，对对对，因为你这边旁边也都看得见嘛。啊，我也有比较橘色系的，所以它每个彩虹的颜色都不太一样，比如说像这个跟这个就不一样，这个比较绿，是同一包还是不同包？它其实是不同包，然后它就是用这个颜色在区分，然后我还有分不出来蓝色的，哇，还有蓝色的，很漂亮哎，很细节，然后还有绳子都不一样，它那个玉爪不一样哦，它的配色也不是完全一样的，对耶，那你就可以很些微的变化，虽然都是彩虹，可里面也有一点不一样。就是你可以用绳子去界定，然后像比如说像我穿这种比较荧光色系的，对不对？我就可以配像这样子，可以这样配，它就可以这样配。然后我很多种就是不同的绳子，然后这个是大彩虹系列，然后我还有一种就是我不要那么高彩度，眼睛有点痛，没关系，我就有这种就是稍微就是有点雾雾的，就是有点雾雾的，就比如说像这样色系的，一款哦，不一样。真的，荧光色系有没有？然后不然就是你可以买这种，就是比较干燥玫瑰粉哦，配配后面的衣服，买的是它的名字，像这样子干燥玫瑰粉，然后你可以加春天的感觉，好美哦。配我身上这件也可以，你也可以配像这样单色的，就我觉得也很好看。然后不然就像这样子浅浅的彩虹渐层，好美哦，这个好可爱，很浅很浅，都会让你觉得哦，怎么都那么好看。他们也有带有一点点小小的不一样，好像都应该买回家。但如果你叫你老公帮你拿，你老公应该不知道哪一个彩虹。我只要跟他说彩虹，他就会这样，哪一个？那么多，这些都是彩虹，七种，你要哪一种？ 对， 對，然后所以我就要自己挑。然后我觉得这也是出门的一种乐趣，小乐趣，就小确幸啊，今天要带哪一个这样。然后呢，我也有就是那种很浮夸，就是各式各样不同的联名款，就是联名款哦。比如说这个彩虹小马，哇，好可爱哦。然后这是儿童款，可是因为有的时候小，对，然后就是它这边就会很贴很贴，然后我就觉得戴起来很好看。这个好可爱，给你们看，它戴起来是长这样子。你看你戴刚刚好哎，它脸小啊，哦，哎，很服帖，然后就很服帖。这样子，然后最后这个一定要好好介绍它，因为这个呢，给它护背，没有，因为这个它就是它一包就是两片的包装，然后它所以对，
它是一盒，然后有十片，然后都两片两片装、嗯。它有这个袋子的好处就是，有的人有的时候他会多带一片口罩，可能有的时候他在外面要溜或什么的，他要带，然后他就会有这个。然后它是一个粉红小钻石，然后这个也很可爱，就是我觉得它的、哎、开得多大气，他有钱啊，不是很厉害。我跟你讲，钱要舍得花，他才会再来。嗯，你一直锁在身上，他就是、钱就是要流动、啊。对对。然后呢，这个粉红色的钻石是钻石哎、欸，就像你粉钻钻到爆，就是寓意就是这样。哇！因为我就喜欢这种粉粉的嘛。嗯。然后钻石就是很这样，就是那种亮亮的这样，嗯、所以它的曲的谐音就是粉钻，然后让你钻到爆。好哎、欸，很赞，就搞哎、欸。